Hello，我们今天来唱一首这个谢和弦的那个柳树下，哦，那我们直接进入这个后面在唱歌的地方。那因为后面的地方比较高哈，那所以我会用到大量的假音。那它原 key 是唱 F 调，那我们用 A 调来做哈。那